好，我是叶叶，然后今天要分享的是一个，就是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过就是这种烦恼，就是五官不太协调，你知道吧？那我本身眼睛就不是特别大，然后就脸又大，鼻子又宽，然后嘴巴要是就小的话，就显得眼睛更小了。然后我就是琢磨出一种，只能让我的嘴巴看起来稍微满一点的那个方法。唇釉和一个唇刷。我现在这个脸上的底妆是已经从早上7点到晚上5点，是几个小时，反正是已经经历过这么长时间了，所以就可能状态有些放大之后状态不太好，然后后面会开一个磨皮。那前面蘸的这个哑光的唇釉涂在嘴巴上，一般来说涂到这种情况就是已经把我的嘴唇涂满了，但我的目的是为了就是让嘴巴看起来稍微丰满一点，然后我就要往外涂。就是模糊一下边缘，对。好了，现在我想要的就是改变唇形的目的就达到，就是嘴巴看起来丰满了一些。